好，那先来讲说这个 Porsche GBH2-23REA 吸尘式的电钻怎么拆卸，然后没有拆之前是长这个样子。那一开始呢，先把这个拆掉，这个是最困难的。那在拆之前呢，先来看看要有什么工具。第一个，拆螺丝的，这是6角梅花的这种扳手，然后1字起子1把，然后虎钳、黄油，还有这个喷雾式的 WD-40也可以了，或是这个喷雾式的那在拆之前呢，先来看一下它这个构造是怎么样。它这边有一个凹槽，那一开始的话，一开始你先看，它这边是按下去可以左右转，按下去可以左右转，但是到这边再往这边转就转不过去了，是因为它这个凹槽这边有开孔，但是到这边就缩小了，所以到这边的话要把它按下去才有办法转过来，要按下去转过来，转大概差不多，大概2点到3点的方向，到这个方向，然后这时候就拿1字起子，但是记住哦，这个东西并不好拆，所以你要拿1字起子稍微搞一下。记住哦，这个不要搞太用力，因为这边都是塑胶件，你到时候搞太用力的话，就把这个搞断掉了。所以搞的话都是一点点，慢慢的，慢慢的把它。大概应该是2点钟左右的方向吧。慢慢的把它搞起来，这样就搞起来了，那搞起来之后呢，那就开始拆螺丝。记住，拆螺丝的时候，后半段不要拆，只拆前半段就好，因为后半段这边是碳刷，碳刷这边如果你还有它的线圈，你拆下来的话，你要再装回去不好装，所以后半段你不要去动它。只要拆前半段就好了。好，拆前半段了。这个不够长，所以要。再多一个转接头，这样就够长了，这样可以把它伸进去。然后把这4颗螺丝拆下来。
好，4颗螺丝拆下来了，然后就可以把它慢慢的。有哪一颗没拆？我怎么那么难拔？哟，哦，好，拿出来了。啊，你看里面这边很黑，哦，哦，这边很黑。那一拍拆下来的时候，要先检查。哦，第一个这里一般容易坏掉是这个可能看它这个牙有没有断裂，哦，或者是这个牙这边有没有断裂，好，先检查一下。哦，等下拿个报纸垫一下。这里面要清一下啊。拿块布把这边擦一擦。那拆的时候，这个可能会掉下来，自己戴个手套好了。好，这一片是比较容易掉下来的。这个是这样子放着卡住的。好，检查一下看看有没有断裂。那一般来讲，这个如果没有断裂的话，大概就是因为脏掉的关系。哦啊，对对对，还有一个，这里面有一个冲击块，这个很重要。这个冲击块，这冲击块影响也很大。掉不出来。好，先暂停一下哈。要拿那个喷雾式黄油，里面这个冲击块可能脏掉了，也会影响到它，这个应该是重点。